糖我也喜欢。哇，你看它这样一片。嗯。第一名。祝。一二三四五妹，我是丽丽。看大家，你决定好今天的晚餐了吗？我们五妹美食频道的话，每天五点更新，所以记得帮我订阅一下哦。终于我跟丽丽来到台南了。哇、哦！带好朋友到家乡的感觉吗？真的好开心。你要带我吃什么好吃的啊？今天想要带你去的是一个日式的很完美的丼饭。可是它丼饭有什么特别的地方吗？这边的丼饭呢是爆出来的，所以今年的计划是要再看看爆出来的丼饭。进来了，这边的话肉系列的丼饭比较多，然后这边进来的话，你就会用那个炫麦机去自己去哔哔哔哔哔这样。啊，它有一些小餐可以自己拿走。天哦，有百香果味道的萝卜耶，好台南的，我很喜欢。好甜哦，好有点不习惯。欢迎来到台南。然后它除了这一份炸牛排之外，它有附牛油饭，还有一碗味噌汤。这边的酱的话，总共是有胡麻酱、酱油、萝卜泥，然后还有炸牛排的定番 wasabi。然后还有附这个是小烤盘。哇，你看它这样一片，いただきます。嗯，跟日本的吃起来有点不太一样，很薄很薄。然后它的肉的话，本身讲难听，它没有那个牛香味，没有很重。但日本朋友教我的时候，都是用生的那个样子，然后直接加 wasabi。いただきます。因为等于说它是用板腱圆的关系，它切起来其实还蛮有嚼劲的，不太像是三分熟的感觉吗？三分味道不会到太重。那我再烤一片试试看好了。因为烤过之后香味有出来，你有闻到吗？有，沾一点点酱油试试看。いただきます。嗯，烤过之后比较好吃。它的话是肉本身的味道不重，可是烤过之后它的香味非常香，然后油脂会跑出来一点点。虽然说肉质上的话可能会比较有咬劲一点点，可是配上那个它的酱油，它酱油是比较香甜的，在烤那个香味的话会比较好吃。所以我推荐大家的话，要吃的话用烤过的会比较好吃。有一点惊人的价钱呢，我先吃肉的部分看看哦。いただきます。这个酱真的很好吃，是甜点鲜香，还有点点芝麻的香味吗？可是肉本身没有什么香味，所以一吃是很好吃。哇，酱好吃，可是咬有点腻腻的感觉吗？就是放这个白饭。这个饭是偏硬的，所以感觉是看个人喜好吗？俊讲就会喜欢这个硬度。那我来吃一片肉试试看。いただきます。嗯，味道不错，可是因为炸牛排我最期待的就是外面是酥脆，然后里面是肉的咬劲的感觉吗？可是没有很脆之外，肉的香味也比较没有，所以其实我有发现一个点啊，炸牛排毕竟是日本的食物嘛，然后可能是因为日本习惯吃比较生的食物，所以其实在日本的话，它生吃的话，牛肉本身就会比较注意那个味道还有那个香味，然后在台湾它反而是烤过之后会更香。我在想会不会是因为这个样子，有特别配合台湾人调整那个肉？因为我在台湾其实第一次吃这个炸牛排嘛，所以可能文化冲击。丼饭的话，我觉得其实这跟他讲的一样，可能是因为台湾人喜欢吃比较调味的东西，酱就是要很多很香，然后很多种味道。说的肉的本身，我真的觉得还好，反而是必须要靠酱，然后会提升那个香味。所以中间有一些像是寿喜烧那些有腌过的洋葱啊那些什么什么的，真的会有不一样的感觉。好，那其实我们除了主餐以外，还有一些什么东西呢？有这个牛油拌饭、味噌汤。它味噌汤的话，里面有切成一小一小的油豆腐跟一点点葱。哦，这个牛油拌饭它看起来酱可能还蛮多的。いただきます。它是比较偏干的饭，真的是俊娘会喜欢那种，就随便就完全没有了。可是它就是又是粒粒分明，然后它的牛油饭是还蛮香的，很像那个锅仔味那个酱油饭的感觉。这个味噌汤的话，台南的味噌汤的感觉。
爆甜啊。对，非常的甜。因为像这个豆皮的话，通常日本的是吸满满软烂的感觉，这个的话它还有本身的硬硬的感觉吗？可以享受本身的味道这样子。是我要求太高，就是我以为会是比较偏日式的感觉，没有，它是比较台式的。嗯，我必须说，我有发现，就是在台北吃到的日式是真的蛮日式的，因为是都市嘛。可是，在台南吃到的日式是，因为要给很多台湾人要习惯嘛，所以比较不会那么日式，就是也要调整给当地台湾人也可以接受的味道。所以说日式也是一个日式，可是，在台北的日式跟台南的日式真的很不一样。那这边的话真的是日式，可是也有一半以上的要素是台式的感觉，就是台湾日式。而且其实这边人还蛮多的呢。而且我一进来就有听到说啊，你没有订阅定位吗？有订阅，你们还没订阅吗？要订阅哦。还没给定位哦？定位吗？那你只能用餐时间是一个小时这样，一个小时还蛮短的，所以感觉真的很有人气。那我们继续吃吗？好啊。其实我觉得这个味噌越喝越刷醋，对不对？这一定是我喜欢那种醋，对不对？可是比平常的还酸很多。没有没有，这个就是啊，玫瑰就这个好喝，这个第一名，这个第一名。可是通常火锅店不是也会有这种是冰冰冰冰块泥的吗？冰块泥，冰块状，冰沙啊，冰沙的。可是它是非常的醋味，醋。大家都是这种味道，你到底是哪一支碗啊？没有啊，是真的，是真的，笑好酸，真的，大家一定想要那个玫瑰醋，对不对？要跟你换口味那种小小杯的感觉，我怎么在炒这个、啊？好，那他们还有一些甜点，对不对？我来吃吃看。我以为先炒之后就会好像看颜色，好像是咖啡冻，小胖买。就很厉害的甜点，超好吃的耶，他们的甜点好好吃哦。我以为这应该就是随随便便粉泡的那种，它是那个布蕾的那种，有一点点那个焦，一点点那种焦糖的香味的那个布蕾，然后吃起来非常非常的绵密，这不像是一般那种定时会附的东西。这个也是，这个是它上面有牛奶，然后那个咖啡有真的有果味，牛奶有真的有深深的奶味，所以吃起来超级搭。它的甜点可以外带吗？我也想要买，我想买十个。哎，我一个就够了。有味的，认真。我们最后一个、我要挖干净。我也要。感谢收看，再见。结束了，那我们先一个一个给评价吧。我们今天吃到的炙烧蔷薇冻，我们给的评价是1.5。炸牛排，我们给的评价是2颗星。然后最后我吓到的那个甜点，我们给的评价是3、2、1，我知道五，真的好吃，太好吃了。那总体的话呢，我们给的评价是5麦2颗星。今天令你这样子吃完美冻饭，你觉得呢？我觉得它其实整个它虽然是比较偏日式冻饭，口味上的话其实比较台式一点，我觉得是有符合台湾人的口味。其实这两个我都在日本蛮常吃的，所以我觉得跟我想象中的月亮好漂亮，今天月亮好漂亮，看着月亮不想讲到月亮，跟我想象中会有点落差的感觉。可是如果以可能台湾人来说的话，因为它算是蛮人气的，所以可能还蛮符合台湾人的口味。其实今天那边呢、就是有小自助吧，环境也很日本，然后出来的东西也很完美，所以眼睛很开心的感觉的店。对对对。好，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结束，不要忘记我们五麦美食频道每天5点更新，记得帮我们订阅，然后开启你的小铃铛。那我们下一次影片再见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你台南就跟着我走就好，来来来来来，没不行，我一定要爆料。今天我们去了两个地方，都是我带他去。没有，我一定要讲。他就说应该在这里，最后变成是我在带路。因为你去过的店，我没有去过。对，那个路痴的是，那日本的都是这样子。没，你特别夸张。外包对食物的感觉。
感谢珍惜眼前的一切，谢谢鸡先生，谢谢猪先生，享受每一口的瞬间。